大家好，那我们先看看这个Galaxy S3 的界面，可以看到它这个界面跟以前没什么分别，其实它里面还是运行最新的 Android 4.0的系统，可以看到下面的按键就跟其他 Android 4.0的手机不同，就是它没有这个 Multitasking 的一个按键，但是你把这个 Home button 按下去的时候，就可以拉出这个 Multitasking 的一个界面。你会发现，其实，在某些地方还是有一点点改变。比如说，如果你把这个菜单拉下来的时候，你会看到它顶部还是有以前 Galaxy S 的经典的这个一些 shortcuts。你按这个 settings 的 icon 下去，就会来到这个 settings 的菜单。好，也就是跟ICS 没什么分别，就是那些图标就是用了 Samsung 的风格了。你可能也已经发现了，三星加进了一些自家的新功能，比如说有一个很有趣的，就是你可以在这个 unlock screen 就是解锁的画面，自己利用这个动力感应器来启动这个拍照的功能。我们现在就做给你看看，我们先把手机关掉，再启动，然后把手指，我们手指按下去转过来。你看到就直接把这个相机启动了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我们没办法释放所有的手机功能，所以请看我们的文章，以得到更多的消息。Galaxy S3 的另一个特殊功能就是这个 S Voice，也就是一种语音辨识的功能。只要你把按这个按键下去，然后跟它说话就可以了。比如说，我们叫它是 Open Camera，这样就会把这个拍照的功能启动起来。那我们就利用这个机会来介绍一下这个拍照功能吧。其实你可以看到这个界面跟Galaxy S2 没什么分别啊。这个就是我们白色版本的 Galaxy S3，左边有几个功能，你可以看到有几个对焦的模式。其中一个最有趣的就是这个面部辨识，可以看到它在追踪这个面部，就是跟很多相机差不多吧，对吧？它拍了之后呢，其实你可以把它的面部配对到其中一个连线，那以后你的手机在拍照的时候会自动辨识它，然后会让你跟它分享有它在内的一些照片，挺方便的。其他新的拍照功能包括 HDR 连拍，还有一个叫 Best Shots 的功能，它可以自动分析和选择一张最好的照片给你用。那最后我们看看一个叫 S Beam 的功能。它其实跟 Android 4.0本身的一个 Android Beam 的功能差不多，但是它是用 NFC 来启动一个 WiFi Direct 的传送功能，所以速度不错了。你可以看我们现在把播放中的影片传送到这个白色的 Galaxy S3，那稍等一下，我们会看到它开始传送。可以看速度是不错的。传送之后，你可以看到，在白色的它自动播放。那这些就是三星带来的一些最基本的新功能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请及时关注我们 Engage 中文版，也得到最新的消息。